如果是不幸死亡或者失踪，中央政府会给予慰问100万元房子的修复救助金，当然一户是20万元。团结起来，我们自己花莲不团结，我们自己花莲。我11点半就在光复了。24号，现在要怎么做？我问你，没有声音，有声音，不要装死。你们可以干干净净的回到家，我们都没有。尤其是我们长辈，有家回不去，看都快哭。将帅无能，累死当兵。县长，你是不是要负责啊？死了这么多人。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手边第一位，民进党发言人吴峥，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理工男黄创夏，大家好；政治学教授范思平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的台北市议员李柏毅，大家好；桃园市议员备役少将于北辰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大家好。好，那今天是中秋节，祝所有的国人大家中秋节快乐。当然，在这个时候，对，当然每逢佳节倍思亲，尤其是对所有的国人来讲的话，你看到花莲光复面临到这些情形，当然所有的一切，包括从中央以降，最近你看到包括多少兵力的投入，包括多少产值超人加入，就是希望能够在中秋以前，能够让光复至少让光复的同胞能够过上基本正常一些的生活。当然后面还有很多的仗要打 ，OK？ 那大家同心一意。那在过程，当然大家也会来讲，现在已经开始慢慢有在出现。到底责任要在谁身上一些的味道？因为救灾某种程度如果告一段落，就一定会出现这些。好，但除了这个以外，其实所有的人当然一定还是会关心国内政坛那个氛围跟以前是不是真的有点不太一样。创下，我就摆明了讲，这一切真的都跟包括黄章总召跟所谓的狗仔地单有没有什么关系？因为这跟政治跟媒体所有那些氛围都不太一样啊。其实都不太一样，而且让我们吓了一跳，因为很多规矩都不见了。不过有一件事情，但是让我最近觉得说，开始越来越觉得，难怪黄国昌能接柯文哲。因为包含是政治风格的改变，等一下政治风格改变，包含是明年2月1号，如果没有立委保护伞，2年条款下去的时候，会不会也接替柯文哲在土城的位置？因为他的麻烦看起来是真的越来越大了。中央社已经去告了那个谢姓记者嘛，但是谢姓记者里面后面你看北检分案很特殊，重大刑案专组，那你去查那个法务部啊北检的那个网站，重大刑案专组是负责枪爆，和组织犯罪，组织犯罪，所以背后那个国昌调查组，我们常讲狗仔团，那个是不是一个有组织性的？看起来，北检会直接分到那边去，显然他们还掌握到比我们更多的一个资讯，不然你怎么会分到一个？不然就是一般背信嘛，你怎么会分到一个专门侦办组织犯罪的？王义昌又去告了，那告的时候告的是7个狗仔，还有最重要的是他用的是国安法，那国安法牵涉到哪一个？资金，所以资金的问题。你这个怎么去运作这么多年的这个资金？你真的是几个企业能够这样运作？或黄国昌讲了他自己补贴的吗？这够吗？我们做过媒体的都知道，这个成本哪是这样子的？但是这里面呢，后面会发现所有事情里面成本你要考虑效益，一切的事情怎么发生的，就是一个不敷成本。而且鸡毛蒜皮的王义川违规左转2次，这个事情爆出来，然后爆出来之后，王义川去告，然后但是呢，做事情千万不要心存侥幸，一个不起诉书出来之后，通常大家都说不起诉书了嘛，船过水无痕，没想到里面透露了几个人，从浴巾开始。就是那个浴巾嘛，浴巾开始才有个狗仔团，那个4个名字。然后再拉出来，拉到现在是林传媒之后呢，然后呢劲爆继续下去，然后整个都把它搞下来，你才发现说这背后这么多年来，原来
不是老大哥在看着你，是国昌哥在盯着你。国昌哥在盯着你，给很多人多大压力。但是这里面呢，后面当然你看，连一个林传媒也又关掉了，很可惜。林传媒里面其实我们认识很多人，都是非常又认真的。然后林传媒就出了事，但是后面再出来的时候，你会发现更扯的是，他们还在擦脂抹粉。说什么105号码头，结果弄到那个日云都要出来讲说，这跟你没关。对，前手边蔡日云说这跟你无关。这个那些记者，可是这里面呢，其实就是这整件事的一个本质。这个叫丑闻。因为丑闻是什么？105号码头做媒体当然该做。知道这个讯息当然该查，因为这叫做以权谋私嘛。那其实我们也回来了，老派的媒体会知道我们要自律。为什么要自律？因为我们讲到第四权。第四权是乐听众授给我们的特权和特许，所以我们可以去接近一些一般人见不到的人，我们可以进到一般人进不去的场域，但是我们代替的是乐听众，我们不是代替背后指挥的那个引武者，不是背后那个资金，不是背后那个引武者，他要做什么政治目的，所以今天黄国昌搞这个就叫做丑闻，所以当然法律的问题可能还要走下去，或者有些人会说这个法律可能犯的也没太大，可是这样的政治丑闻在民主社会里面是不能被容忍的。而现在呢，国昌调查组还是尊敬他，用国昌调查组那是一回事。可是你会看到这里面是这些监控，其实那个绵密的程度，超乎你的想象。所以超乎想象，我真的都开始怀疑，只有7个吗？还是有太多的人没有出来。那个运作的钱，包含去那一栋大楼租个停车位，专门要去盯梁文杰、潘孟安，然后这笔钱谁出的？然后这背后的资金，所以今天国安嘛，然后后面呢又有一个独家新闻出来，这个就是一个媒体，你在里面写得爽没有用嘛。对啊，我们以前的时候，对于那个通路商。都毕恭毕敬，每个月都要去请他吃个饭嘛，对不对？因为要能够让大家看得到，对，然后扩散出去嘛，对呀。那这个扩散出去，所以现在呢，我相信你们吴峥啊、民进党一定会马上叫出来，徐小新出来打球，徐小新出来打球，那个陈时中十指相扣的那个照片，是因为一个企业主请吃饭，然后告诉了黄国昌，黄国昌就叫人去盯了以后呢，陈升清还把那个稿子压了1个多月。但是最后呢，拿去给了徐小新。那徐小新，你只有这件事情吗？我们又想到王一川。所以是不是这个组织、这个发行网有编辑台？那编辑台到底中央厨房有多大？然后再过来的发行网，然后背后的资金，那到时候出来之后会有一大片的，让你发现这叫做正媒的丑闻。现在看起来的话，因为你看到在上礼拜5之后，包括王一川他们都去提告。来，吴峥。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第一个，王一川提告嘛，对不对？他去告发黄国昌妨碍秘密啦、跟派啊这些。王一川讲说，事后想想，他觉得很恐怖。但黄国昌针对这件事情呢，他直接给你回，他没在怕的，他就跟你讲说，烂数他从来没输过，拿到胜货直接开枪，又一个蠢货要来送头，意思是他很有把握，所有这些。但是刚才创价讲了一个，你不要以为案子一个不起诉，它就是结束了。到了今天，大家所有讨论这些，就是因为有一个不起诉，才开始大家从里面发现了一些事。这个案子告下去，我不知道王一川他的目的是真的很单纯，当然他一定希望法律能够还他一个公道。但除了这个以外，他也希望能够透过这方式，在最后我管你起诉不起诉或所有东西，是不是真的能够看出来？不管资金，不管所有这些，刚我们在节目里讨论很多次，如果黄国昌是用自己贴钱烧这么多钱，他真的去揭弊，要把自己打上当初陈水扁以前在当立委的时候那种揭弊的那个状态，把自己推上这个高度，这我能想象。然后接下来你要在政治路上要做什么，我也都能想象。但是因为后面不是啊，就是包括给别人去报，包括弄一些这些，我就不懂。如果自己贴钱花了这么多成本，为什么？因为你跟他以前共事过，为什么？
黄国昌就是在玩文字游戏嘛。那我让一个一个来讲。《劲报》的总主笔陈嘉宏，他发了一篇社论，叫做“千万不要低估黄国昌的下限”。永远不要低估黄国昌的下限，就说这个人没有下限了。那为什么陈嘉宏要这样讲呢？其实这就跟我们刚才讨论的嘛。谢兴恩从中央社辞职了，中央社现在对谢兴恩提起背信罪的这个告诉嘛。黄国昌说他看了谢兴恩的声明，觉得非常感动，这个就是新闻工作者的风骨。这就是记者的天职。那陈嘉宏也讲出很多人心声啊，你是在感动什么啦？谢兴恩是中央社员工，中央社是文化部底下的公社财团法人，他们的薪水是国家1年补3亿。所以谢兴恩某种程度是广义的公务人员，他是领我们的钱哦。对啊，谢兴恩领国家的纳税钱，我们纳税人付他薪水。结果他不帮中央社做事，他帮你黄国昌当狗仔，谢兴恩就是一个仓粉嘛，对不对？那每天国家帮你养狗仔哦，有这种事情哦。套一句黄国昌的标准，这不叫臭不可闻，这叫不叫尸位素餐，这叫不叫薪水小偷嘛？所以黄国昌在感动什么？我们看了都是白眼掉满地耶。好，那再来，为什么说黄国昌这个人真的是不要低估他的下限啊？因为武哥刚刚提到，其实我跟黄国昌过去当然比较早认识了，认识大概有10年。那其实我现在回头来看这事情，感慨也觉得很深。其实我跟黄国昌过去当然比较早认识了，认识大概有10年。那其实我现在回头来看这事情，感慨也觉得很深，就是说。黄国昌真的是已经完全变成当初他所对抗的事情。怎么讲？我相信可能很多现在观众朋友不记得了，但是听说本节目刚刚经过3000集，所以我想吴哥一定有印象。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报纸，这是这应该是2012年11月27号《中国时报》的 A2 全版在干嘛？打黄国昌。那为什么中国时报在2012年 A2 全版打黄国昌？因为黄国昌当年这个搞反媒体垄断运动嘛，反旺中并购中嘉嘛，说你这个中国时报旺旺集团后面的资金不明，你变成这个文宣机器，你的编辑台破坏记者的新闻自由，我相信大家有印象。那当时旺中怎么样搞黄国昌呢？跟拍嘛。有没有？然后拿一些无聊的照片看图说故事嘛？当时就全版打2件事嘛。第一件事是拍学生旁边有一个穿白衣服的女生，就说什么好像有走路工这个女生是不是在发钱看图说故事？另外一个就是对黄国昌进行跟监嘛。然后拍这种事实上跟旺中被质疑的事情毫无关系，说黄国昌在路边抽烟丢烟蒂中研院的教授可以在路边抽烟丢烟蒂对不对？那当时整个社会哗然嘛，旺中这样子做有为他争取更高的支持吗？没有，反而激起更多人加入反媒体垄断运动嘛。因为大家觉得说，今天学生出来上街抗议，你认为你迫害新闻自由，这是合理的质疑。结果你不好好的正面回应，你还用这种跟监的方式，用这种道德抹杀的方式、泼粪的方式，想要转移焦点，你旺中真可耻。所以当年很多人，包含我也当年也是学生之一，来上街参加反媒体垄断运动。那我就问嘛。黄国昌，你现在做的事情跟当年旺中对你做的事情是不是一模一样？新的劲报的报道出来，说这个黄国昌去请他的狗仔集团拍这个陈时中吃饭，结果竟然是黄国昌也认识的企业主请客吃饭。那所以黄国昌，你从头到尾都知道这场饭局有谁啊？你从头到尾都知道那个组成什么，甚至连帮你做事的陈升清，根据《劲报》报道，陈升清在林传媒当社长，拿到了这个照片以后，都说，其实这还好吧？这个扶陈时中手的就是李雅玲副院长李雅玲老公也在旁边同一桌这个根本没什么黄国昌难道不知道这些讯息吗？知道啊，但是他的打手谢兴恩还是说，那陈升清没有，我们去把这个照片去给徐巧芯好了，让他丢出来。那所以你黄国昌，你从头到尾你也不会不知道这场饭局有谁你也不会不知道陈时中跟旁边有人下楼梯的时候扶他一下，这根本没有什么事情。结果呢？你拿这个照片去给徐巧芯捕风捉影，说什么粉味重什么陈时中出入饭局，什么出入分子复杂如何，你做的事情跟当年旺中对你做的事情一模一样。所以这就是大家在讲黄国昌，你今天
事实上，我觉得我一直给我一种感受是，黄国昌现在穷的只剩表演嘛。因为大家对你的狗仔集团提出的问题都非常合理啊，你包含你有没有付钱给这些狗仔，你的钱哪里来，你们到底合作集团有多广？黄国昌全部不正面回答嘛，他要么我根本听不懂你的问题在讲什么，要不然就是你是想害记者被断手断脚。那甚至他又抛一个，前几天又抛一个说什么镜周刊的资金才是海外资金，那结果镜周刊马上秀出来啊，说我这个你引的资料是我过去的财报，我的财报经过第三方会计师的认证签核都没有问题了，请黄国昌你拿出凯斯国际的财报出来也给大家看看，黄国昌就跑了嘛，就不回应了嘛。所以黄国昌现在就是专门搞政治侦防，用来打击政敌，然后以及转移外界对他的质疑啊。所以我最后讲一个，就是5年的时间，大家说最少3000万起跳，那显然这3000万完全不在黄国昌你一个立委可以合法收受的政治现金的支出里面，那你钱哪来的？但现在整个一路往下发展，将军所有出来的，包括讲的，包括这2天你看到那当然劲爆，还有另外一些。已经让很多人会不会觉得说，不是这个大家朋友之间，如果照媒体上的报道，就报讲黄国昌是透过友好企业主辗转得知陈忠这场参叙，然后派狗仔去跟让这个企业主非常不满，而且据我知道，这个企业主跟林传媒的关系也很好，就是你现在会陷我于不义啊！我真的就请朋友吃个饭，结果后来你知道，那我也没想到，我相信那个人也不知道黄国昌。会有人会有狗仔，会有什么会拍这些，结果后来现在搞成是这个样子，好，这以后大家还有基本信任吗？尤其一直在问的是，黄国昌说他是接弊，他那时候民间人士，对，但是2024以后不是民间人士了，当时你是立委嘞，对，而且他也当过立委嘛，对啊，他当过立委又变成民间人士，民间人士因为跟拍完他的某种原因又变立委，所以说你说黄国昌是个真正的民间人士吗？我觉得并不完全算。那我讲我从政治层面正面跟反面来讲，正面的支持黄国昌的会怎么说？哇，这个人不看人情，连自己人都打，你看多棒！那好，真的是战神。那么他可以说服大众说，我跟你讲，公益优先，连自己人我都敢让他翻船。所以你看我有多棒然后我连金主都不受控制，赞助我的人呢，我照样跟他，我照样让他曝在阳光底下。那可是这一个重要的立足点，你接的要是公益。如果你赞助你的这个老板，他赞助你的钱是来自于不正当的手段，跟社会公益有直接的冲撞，就是说毒品啊，或者是对于孩童啊，或者是妇女不利的事，你接弊，我告诉你，即使是你老板，这叫大义灭亲，然后给你鼓掌。请问跟陈时中吃饭，跟陈时中吃饭是什么公益啊？那就是你要打击政敌嘛，你利用你朋友告诉你的资讯，你派人去跟打击政敌。所以我说这唯一的正面，我帮他的考量，信的人都不多了。好，那我讲负面不得了，负面多了。不忠不义啊！刚才创夏哥讲了，那个吕布啊，没有，那是韩国瑜讲。韩国瑜讲，对，韩国瑜形容他是吕布，可是韩国瑜希望他用吕布的神勇，吕布成一个人可以打刘关张3个人，对，他是战3-1嘛，对，战3-1，他是能够用吕布的神勇，不是用吕布的背骨，好不好？可是黄国昌没有继承韩国瑜对他的期许，叫神勇，叫战神，却继承了那个所谓的背骨，那是会被质疑不忠不义你连支持你人脉、经脉、朋友跟你坦诚相见、交心的人，你都敢出卖，为了政治利益。第二个，为求斗争不择手段。这你为了斗争，你为了把陈时中斗倒，你的好朋友媒体不敢登，你就直接丢给立法委员，丢给蓝营的立委，这不就是赤裸裸的斗争吗？然后再来什么？你知道？让蓝绿双方都会怕，绿已经很怕了啦。我跟你讲，现在最怕黄国昌。蓝营等一下可以问一下博弈。对，我所谓的怕不是说很担心他太强，不是绿的怕说我被他咬过，我被这个人咬过，我告诉你一辈子我不跟你交往，一辈子都不会跟你交往，被你咬过嘛。所以你平常看到一只旺旺在旁边，好可爱，哇，被咬一口，你这辈子不敢去摸它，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咬你，尤其是那装的乖巧、装的非常忠诚的，突然咬你那口咬得特别痛。那我想蓝现在正在跟他合作。现在蓝几乎所有立法院党团的重要的事情缺不了黄国昌。一定要来先做研究，先做研讨。我告诉你，研究研讨完之后，他第2天出卖你呢，
他第二天出卖你了。我告诉你，这都是傅昆萁说的。我告诉你，这都是柯志恩讲的。为什么？哼，我的低潮很满。各位，你想想看，你在跟他讨论的时候，他身上有密录器啊。你在跟他讨论的时候，他远边有没有人大炮在照你啊？你会不会怕？所以我说现在绿营已经被咬了，所以已经知道这个人他不是乖乖的旺旺，他会咬人。可是蓝营现在不知道蓝营说没有，他只咬绿的，他不会咬蓝的。真的吗？你问问他的老板，你问问他的朋友，你问问吴峥，他会不会咬人？专咬自己人。对，当你变成他自己人的时候，他咬了才痛，因为自己人你会什么都跟他讲。我什么话不会去跟我太太讲，跟我女儿讲嘛？哎，我跟你讲，今天我碰到任俊在骂我，心里好难过。对，任俊没有骂我了哈。那我女儿第二天就跑出去，我都想打你，这是错误的，这是错误的。然后第二天，我的女儿跑去跟任俊的女儿讲，我爸每天都说你爸的坏话。他说你爸每天都在讲他坏话，那好讨厌你爸爸。哎，各位，你以后还敢讲吗？你们两个现在交情这么烂的我回去问一下我女儿。各位想想看，当你是掏心掏肺跟一个人做朋友，跟你是掏心掏肺跟一个人在政治上做合作，可是他却有这种前科，而且是极可能用在你身上的人。各位讲可不可能？极可能哦。如果2026蓝白的合作没有成功，如果2026新北跟黄国昌的合作没有成功，各位他会跟你讲，来报啊，我手上满满的硬碟啊。朱立伦讲过什么？侯友宜讲过什么？对不对？然后未来不管你这6个谁当选主席，你们讲过什么？我满满的低潮啊，来啊！各位你会怕？这就是他的作为所以我做个结论：黄国昌如果真的出卖自己的朋友，出卖自己的老板，他短期之内他想要建立什么？我敢打敢言，可是不行，这敢打敢言不是公益，为的是政治私利，为了政治斗争。那么长期呢，会让金主甚至政商，甚至政治上的朋友或者政党上要结盟的人，对他敬而远之啊！我怕你可以，我不再跟你讲实话，就连。他黄国昌目前的老板应该叫过柯文哲吧？目前老板应该叫柯文哲。柯文哲对黄国昌所讲所跟所言所坦诚，柯文哲还会丝毫不保留全讲出去吗？我跟你讲，这对黄国昌的影响非常重。不要讲现在，未来他想要政治再向上走一阶就好。我觉得是步步为艰啊。为什么？每个人都把你视为神好了，战神，因为你这个战神是会咬自己人的神，那这种神谁敢拜？对，我先讲，现在怎么讲？我觉得啦，我个人相信黄国昌委员不会出卖盟友啦。我相信，我还是相信，好不好？但是有个必须要讲，就是人与人之间交往，其实最重要的2个字：信任。对，这是最重要。就是不管如何，我相信你，我们才有可能真的成为好朋友。是吗？如果我不相信你，很多话都不讲，那大家就只是流于表面上的交往，点头之交。对，可能连点头之交都还称不上，点头都不敢点。对，都不敢点。对，那黄国昌委员现在，当然他现在已经进入司法程序了。上个礼拜已经包括王云川委员都去告他了。对，所以接下来黄国昌委员本身到底有没有，不管是跟监、违反国安法等等的，由司法来判断。但是在这过程当中，如果黄国昌委员真的有去涉猎，要求某些人去做跟拍或者是一些跟进的动作，我相信对于周遭的人，至少我而言我觉得这样是不妥的啦。要求某些人去做跟拍或者是一些跟进的动作，我相信对于周遭的人，至少我而言我觉得这样是不妥的啦。因为标准一致啦，不管哪一个政党，除非是检调单位合法的监控，要不然我对于偷拍跟监的想法，我觉得都是不对的。我们直接这样讲好了，就在上个礼拜，不是王世坚委员不是有讲到黄国昌讲说他觉得他不应该什么什么，那天黄国昌就直接讲说什么一个温泉业者啦，什么有没有人关说，然后讲听得懂就听得懂。那时候大家就讲，那如果要是有任何人，我不知道他是不是要指受王世坚委员，是，如果要是有任何人涉及到有不法的有什么的，他就应该公布啊，这不是才是应该，不管是民意代表、民主法治国家，对吧？不就是应该这样？对，没错。那你讲的这么隐隐晦晦的，怎么样？是要人家怕你吗？威胁？对啊，对啊，这怎么会是这样的感觉呢？民主法治国家最重要的真谛就是他遵守法治的行为。在我们所有的国家里面，只要是民主国家里面，
隐私跟自由，我相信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每个个人的权利。如果大家随时随地在生活的过程当中都要担心会不会远方有人跟监偷拍你的话，这种惶惶不可终日的心态，我不认为是现在台湾应该要有的样子。所以包括你说黄国昌委员对于坚哥他讲的那些疑似可能的有一些暗喻的话，我觉得也都不是好的做法啦。我不讲，我觉得真的不是好的做法。如果不法就公布嘛，我相信大家都这样，是不是？或者是要剪掉来做一些合法的处置。那要不然的话，那个隐隐晦晦的到底？没，我讲什么叫吹哨者的精神，揭弊的精神是什么？我今天收集足够的资料，可以让你摊在阳光底下，我不看时机，我立刻就讲。可是他不只讲王世坚呢，他之前讲那个什么周刊啊，什么竞检嘛，他不是讲你们的资金从哪里来？我从来不乌龙爆料，我手上有什么东西我才会讲话。好，要不要继续来玩？这是你知道在上礼拜的时候，上礼拜其实当他提出那个包括进传媒的那个所有相关的，包括有没有海外的那个资金的时候，我那天在节目里就说，所有被人家讲的，大家就出来一起解释。所以后来是第二天，那个进传媒他们就讲，他那是3年前的东西，他们的财报全部经过会计师签证，都可以查得出来。OK， 好，那你就告诉大家你是这样。那人家在质疑的，当然我相信黄国昌一定会说，那凯斯关我什么事？为什么我要去？但是如果这样的话，凯斯如果被质疑，要不要去公布可以公布的所有，就让大家对等检视啦。我就讲对等检视。没有，黄国昌在政治上有个特权，就是他早上讲过的话，下午就可以翻页。105号码头没错，这就是我们吹哨者，这是我最喜欢的作品。下午就讲我什么时候讲过有关165码头，他有一个特权，就是说我早上讲过的是下午中午吃了诚实豆沙包或者吃了谎言蛋，我下午就可以完全改变。这个政治人物在整个信任上面已经完全破解，所以说谁也敢跟他合作，说句实话，不是胆子大就是太笨。好了，最后做结论。3个结论，第一个结论，我不赞同也不能够接受私人跟监偷拍的行为，我觉得这个是民主法治国家不允许的事情。这第一个。第二个，任何人交朋友讲究信任跟互信，你怎么样让你的朋友相信你，是身为交朋友之间一个最重要而且最基本的事情。必须要让你的周围的朋友们都相信你，我们的圈子才能够越来越广，才能够让整个大家有互信的机制在。然后在第三个，我相信黄国昌委员不会出卖网友。这个第三个还是最重要的，第三个还是稍微讲一下，对了。要讲出这一句，不然就换博弈被跟了。不会，说不定已经被跟了。我相信他不会出卖网友，好不好？但我觉得这种行为真的不妥，我老讲真的不妥。如果属实的话，真的不妥。那最后我也是蛮期待的，王云川委员去提告了，对，我蛮期待这个事情。不管结果到底有罪还是无罪，但是至少可以让更多的民众可以了解清楚这整个案子的过程是什么，到底有没有所谓非法资金的介入，或者是对于跟监这种偷拍的行为，我们的国家是用什么态度，或者用什么刑法来做惩罚的动作？我觉得这非常重要。我希望这会成为一个判例，让之后所有的不管是媒体也好，私人也罢，做出这种行为的时候，都要想想后果是什么，这非常重要。不是你随便的跟踪别人，不是你随便的偷拍别人是没有罪的。我也希望经由这一次的判决结果，让整个台湾不要说是政治圈啦，台湾所有的这个民众生活都能够拥有他们的隐私跟自由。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价值。OK， 任局，因为这整个过程当中，好了，刚刚讲到，包括财报，包括当你指控别人的时候，人家就说我的财报就在那，那有会计师签证 ，OK， 那你们呢？相关被质疑的要不要公布？那你要公布吗？然后刚才讲到说，对。其实，因为林传媒里面有很多的同道，大家都认得，真的有很多就是认真，而且在媒体上面来讲的话，其实作品真的还不错。这一件事情，整个而且讲说月底要封城官网，就变成是这个样。所有这些过程，我刚刚讲的这件事，你知道它的逻辑多好笑吗？照这个媒体报道，就那个《镜报》报道，黄国昌透过这个友好企业主辗转知道这件事，这个企业主是东道主。就譬如我们聊天，任局，我过2天要请那个吴真啊、创价跟方友他们一起吃饭，就是这样。而且这个企业主跟林传媒的关系很密切。然后呢，结果后来你知道，你就跑去拍完以后，然后你拿给林传媒，大家登。你知道，如果我是那个企业主，为什么？我好像设了一个局去搞陈时中，然后最后再跟我关系很好的一个媒体里面叫人家登。所以为什么陈升清
压着一直不登，他心里想这什么鬼啊？那我这样登出来，这江湖上大家还要混吗？你知道，对我讲的是不是一般人的想法？大概会这样。没错，没有，他们就这样做了。所以后来是陈澄清一直压着，而且他怎么看都觉得这个也还好啊，这怎么到最后，谢先生透过另外一个媒体拿给了徐小新报。所以你如果这个清楚，你会心里讲，这到底是什么状况啊？这个世界。不是我觉得啦，就是说，因为你刚刚举的那个吃饭的例子啊，大概会有生气的情况，只有一种，你为什么请他们不请我？对，这个会，不是，我刚刚没有说你没有，真没有，对，不是，但你知道黄国昌这个真的叫做内举不避亲啊！就我今天找人家去拍，我昨天找人家去跟，还拿给自己人去登，这是一个比较奇怪的一个思维逻辑啊！所以我觉得，当然现在黄国昌面对非常多的这个质疑嘛，我觉得以黄国昌来讲，他这么聪明嘛，他绝对不会去公布凯斯国际的财报嘛，干我什么事？又不是我的公司，对吗？你以为我有像柯文哲他们一样吗？笨到去说要把木可公司给关掉，结果隔天剪掉就去收，就黄国昌这么聪明，他不会啦啊。可是我们真的回来看，就是说黄国昌面对这些质疑，其实他没有否认呢。包含大家质疑说，你是不是有去跟拍或什么？其实你真的看他的言行，他其实没有否认这件事情他只是一直在跟你强调，就是说我当时在成立的时候，我不是政治人物。可是我真的必须讲这个连黄国昌自己都不太愿意把他那个协会的名称讲清楚，你知道吗？现在大家在讲说什么吹哨者协会，不对，他那个抬头全部的抬头叫做台湾公益接臂暨吹哨者保护协会请问这一大段里面的这个抬头，真正重点应该在保护这2个字吧？这个协会其实老实讲，我认为它应该要存在啊，因为有一些人他可能这个不满他的职场，或者发现到说有什么不公不义的事情，那他很怕揭露完了之后会受到欺负，所以我提供他协助，我们来提供他保护。望文生义嘛。你看这个的协会的抬头不应该是做这件事情吗？结果发现不对，因为连黄国昌都认为，我这个协会不是在保护大家，我这协会是我们自己在找人跟，这有问题吧？就你这个协会有一点这个讲难听点叫挂羊头卖狗肉了吧？因为你所谓的吹哨者，我没有看到你保护其他的吹哨者啊。但你今天所干的事情揭露的全部都是你这个协会自己去找狗仔，自己去干嘛，然后去弄。他这时候重点是在前4个字，公益揭弊是。他这时候就是没有我做公益揭弊啊，所以我要有人去调查。可是我讲，如果是公益揭弊，那不就是找到而弊案，自己公布，对嘛？对协会的公信力、对协会的影响力都有帮助啊。就有的时候，比如说像记者采访嘛，基于保护个人身家性命安全嘛，那通常有的时候有可能会是调查报道，对，然后不具名嘛，对，然后这个本刊报道，对年代这个专题调查这有可能会这样做但我就讲嘛，第一个黄国昌所有这个他所谓的揭弊的东西，都是先由别的媒体做那别的媒体黄国昌现在出来大拉来说，没有啊，这都是我们一手在主导。我就讲嘛你要成立这个协会。理论上面来讲，要让大家闻风丧胆嘛。哇，这个协会的名片一拿出来，我糟糕，我被盯上了，不行，我要自己再害怕，也没有啊。从头到尾你露出的那一些媒体，没人提过你这协会。我们是一个秘密组织我们是不能见于光我们是他违反嘛。再来就是说，你要调查，你要怎么样？我没有觉得不 OK。我们今天在谈论的其实是你担任立法委员的这一段时间，你已经具有这个身份，你有没有继续涉入？其实老实讲，你真的看黄国昌的说法，他没有否认，但他用的方法就是你们要怎么样？我为什么要讲清楚？你们要害这些人吗？所以他习惯用一个反问句，甚至他的反问是拿别人的问题来问，然后这个问题他就避掉了。所以我觉得对这件事情当然那个礼拜5的时候，王一川他们去提告嘛，一次告7个黄国昌嘛，然后谢欣恩嘛，李玉玲嘛，李丽娟，另外有3个，看起来都已经知道是谁了啦，那只是这个圈叉这样子把它盖掉那这一些人其实到现在为止，是因为你如果看陈时中被踢的那一个，
还有包含到其他的这个一些照片的时间点，他跟黄国昌担任立委的时间有些是有重叠的哦。还有包含到其他的这个一些照片的时间点，他跟黄国昌担任立委的时间有些是有重叠的哦。再来就是都是同一组人下去跟拍，那你黄国昌跟这些人的关系也很清楚，我觉得这个他自己也不否认嘛，所以他才会讲说那个谢兴恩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记者。我都讲我不会批评同业啦，我自己回去看我当年出道刚写的稿子，我也觉得这是什么，我还有需要很多检讨的空间哦。但问题就回来，就是说黄国昌在你大喇喇承认这件事情的时候，是不是代表你也承认你在担任立法委员的时间里面，你同样在找人家去跟拍？而且你今天公拍，你说我不揭露就算了，现在更糟的问题是有没有另外一种连看的状态？也就是我先拍到了，这个媒体你登不登？我不登，因为陈生清的那个说压新闻哦，但现在有2个说法啦，第一个就是这个老板对，这个请客的我也认识，对不对？我自己逼啊，不是这个我帮你逼，这个请客的我也认识啊。你今天叫我这个媒体的，那他也知道是我，你这样不是等于弄我吗？对啊，这是一个说法啊。第二个说法是说呢，陈生清其实下交的稿子其实有下交，而且那个稿子是谢兴恩写的，那因为他们都喜欢用化名嘛，啊这一段我也欢迎你们出来否认哦。那用谢兴恩写的稿子之后，那陈生清拿到之后确实有交代下面，但下面一拿到之后，发现那个稿子不知道写什么东西，而且太多连看。据传编辑部看到这个照片的时候，还有讲一句，他们距离这么远呢，意思是说那个照片也没走到那么近，硬把它写成这个样子，而且还有某位记者特别喜欢用的一个固定式的语言，所以这个稿子事实上是被压住不发啦，是编辑部不发，有2个不同的说法啦哈。那现在问题来了啊，你们还有没有把这个照片你们拍到的东西拿去兜售？我曾经公开问过这件事哦，我说我希望林传媒也可以回答，虽然你们要收掉了，你今天这些狗仔你们也可以回答，当事人澄清专线嘛。你们花了这么多钱，搞了这么多的时间，然后无条件的奉送给别人去报，我自己完全不在报道中露出。我不知道。我们问一下内件，就是思刚不是有揭露那个吴乃仁跟那个许志杰他们，就是在财划法那段期间那件事，是谁？是韩冰吧？是韩冰啊。韩冰不是讲说有人拿兜售，说从什么5万7万，最后他说是思刚是花1万5。上礼拜4的时候，思刚在我们节目里面说，他是说他没有花钱，是人家弄到他的那个公共账号里面，他的信箱那个里头，然后他看完他查证一下，觉得 OK， 他就说他没有花钱。但是韩冰讲说过程有人用这样的方式，任俊讲的应该也是因为韩冰也是在媒体上面，大家都知道，佟导也非常资深了，所以他讲的这一段的时候，就让大家开始有问号，有没有人会拿着这些因为如果这样拍，如果真的有人这样拍还拿去兜售的话，那就更不得了了，那就更不得了了，在法律上面都有问题哦。是啊，所以我就讲嘛，当然思刚一定会否认啊，我也理解嘛哈。谢汉彬不是这2天说这件事情，他更早，他应该在去年底吧，去年底的时候他就说这件事，所以我就说现在对于黄国昌来讲，他现在被质疑的其实已经不再是这个状态，不再只是单纯你有没有政治人物去把人家跟拍。我完全反对那种说什么因为他有被登出，所以你去告他，我完全反对这种哦。我们正确在法律上面都会告诉大家讲说，你如果有被偷拍，你就应该去维护你在法律上面的权益跟你的主张。因为很简单，如果今天讲说因为他被露出，然后所以我去告他，那意思是如果我今天偷拍这个将军，对我们2个感情不好，本来就不好，不能偷拍他，他发现了之后，你怎么偷拍我？没有啊，我自己个人收藏啊，我又没拿出啊。你是我的粉丝，这个很奇怪，你知道吗？就我们没有办法鼓励这种行为嘛。可是现在有更多的疑问，
包含到好黄国昌，你不愿意解释金钱的来源，不愿意这样也没关系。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啊，他们其实就是透过人头的方式去跟人家领钱嘛。那你跟人家领钱，他既然提告了，黄国昌很聪明啊。黄国昌礼拜5受访的时候，他说什么？你们就是要找鹰犬来查我的低潮。他讲说，你们就是要看我的检方，就是要看我的手机。你们就是要鹰犬查我的低潮，就是这样。你的手机我相信会删的也删光了啦啊！有没有还原？其实最简单，我就换一只手机嘛，我就换一个手机，我让你能把我怎样啊？但我就讲，就是说，他现在涉及的其实还包含到了，好，现在会被质疑的，我也不会乱问啊，我也不会乱问说你们有没有是无偿还是有偿嘛？你也知道我个性，我也不会胡说八道啦。希望啊，我们尽量什么都求证了啊。就是说，这整件事情会延伸出来是这种兜售的行为。是不是在你黄国昌认可之下？因为这些人是你组织的，这些人是你把他们找来，而且他们在你的口中是优秀的人，他们在你的口中是这个人离职是那个中央社的损失。黄国昌，你居然还讲说你有胆就冲着我来，你又不是中央社的员工，中央社是要对着你怎样啊？中央社提告的是说你在我这边领薪水，跑去外面兼差赚外快，人家提告的是这个，你又不是他人家员工，然后你讲的大喇喇的哦。所以我觉得对于黄国昌来讲，他的一贯的做法叫做，反正我不否认，但你要我亲口承认，我也不会，保持一个模糊的地带。但真正碰触到司法问题的时候，很简单，他现在在刑诉一个，我觉得他最少成功了。在当时他就搞走读的时候，我们就曾经讨论过嘛。我说黄国昌一直希望干嘛？一直希望让自己站在被司法迫害的第一线。我怎么能只声援阿北呢？你有没有发现后来他办很多的事情，他每一句话的 ending 差不多，有胆就冲着我来。现在这件事情不是冲着你或不冲着你，因为你真的被质疑的东西有非常非常的多。OK， 政治学教授，请问一下这件事情在政治学上面，因为它牵扯到一个政治人物，最起码黄国昌现在是立委，是总召，是党主席。那中间过程有没有重叠到他的政治人物的身份？然后政治跟免费政治学教授，您看这件事情，他未来发展会怎么样？因为你也听到，包括不管是有小草，甚或有蓝营的一些民意代表，你就这样说，这很好啊，很健康啊，能够让政治人物知所奋际啊，所有这些也有人这样讲啊。我必须要讲，就是说，台湾近10年的政治发展啊，有一个很重要，就是2014年的太阳花学运。太阳花学运对台湾的政治发展史来讲，就是绝对非常重要的。因为它产生了2个人，一个就是柯文哲，一个就是黄国昌。而且它影响到现在已经整整11年了。今年2025嘛，太阳花是2014年嘛，11年前。这个影响到今天为止没有停止。我觉得这2个人其实有一个共同点，都是政治上的机会主义。他们没有中心思想，他们随波逐澜，哪边有利益。特别是他们的崛起又跟整个网络的发展快速的结合在一起，所以哪边有声量，哪边有这个小草，我就往哪边走。但他也不在乎立场，他也没有原则。所以你可以说柯文哲他之前太阳花学运之前，他是胜率的，他可以当上市长，立刻去跟中国谈两岸一家亲，然后双城论坛，完全不违和然后被中国甚至认为是未来两岸的交流的平台，成为连战之后的接班人，这个是连王沪宁都承认的。我们看媒体说，王沪宁认为说柯文哲本来真的是中国万中选一的这一个两岸交流平台，结果他被抓了。所以我觉得他们2个人的这种共同特质好。那第2点，黄国昌其实在2020年他这个没有办法当上立委，因为时代力量不分区排不到，他就开始着手进行他的所谓的百官行诉的布局，包含2020年先成立了这个吹哨者保护协会，2021年凯斯集团成立了，是由他的这个亲戚李丽娟是他的这个算是姻亲2021年，然后同样的2021年林传媒由这个施威权创办的，然后2022年民报由他的好朋友张敬源买了。你看他从2020、2021、2022，他就开始布局了，然后还有成立就是所谓的求真民调，他既有凯斯集团，又有求真民调，又有所谓的媒体，包含我们讲的民报、
张敬源去买。张敬源我们知道他之前是这个永丰银的前总经理嘛，跟黄国昌很好，他们才共同成立的这个吹哨者。好，然后又掌握了这个所谓的林传媒，所以看起来他的这个布局是非常绵密的。他要做这件事情。礼拜四的时候，我记得本节目张思刚坐在对面，他说我不认识黄国昌啊。徐小新也说我不认识黄国昌啊。王宏威也说我不认识黄国昌。我上礼拜四如果在这个节目，我会问他，那你不认识黄国昌，你认不认识施威全？你认不认识陈升清？我觉得他会不敢回答，因为陈升清是谁？陈升清是2008年马英九当选总统的时候，他是中央社的社长哦，干了3年。后来因为他把很多人事就是把自己的人推进去之后，他被迫下台。那罗志祥一定认识他，罗志祥一定认识他，好不好？那施威全是谁？施威全是2008年马英九当总统时候的这个陆委会主委赖幸元的办公室主任。施威全还写过一本书，协商总在晚餐后，谈的就是赖幸元与王毅的秘密管道。请问一下，那施威全，请问一下，这个张世刚不认识吗？所以很多人说，为什么黄国昌拿到的资料都是透过国民党的立委在爆料，包含像施刚，他是市议员，徐小新、王宏威。中间的 link 在哪里 ？link 就是施威全跟陈升清，因为他们都是马办的人嘛。所以这个就我们就解开这个谜底了嘛。link 就是施威全跟陈升清，因为他们都是马办的人嘛。所以这个就我们就解开这个谜底了嘛。更遑论大家还记得2023年11月15号蓝白的6点协议，柯文哲去签完之后到本节目来，当天大家觉得为什么马英九会出现？马英九为什么在马英九基金会签？马英九跟柯文哲什么关系？我经常大胆怀疑，是不是施威全跟陈升清？因为他们都是跟马英九关系密切的人嘛。所以我现在终于能够连接到马英九会不会在这件事情扮演这么关键的角色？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一个蓝跟白的连接点，这第一点。第二点，黄国昌是有规划在办这个事情。我讲过，2020年他成立了这个所谓的吹哨者联盟。那你再看有关于105的码头案，严清标跟张庆来案子是哪一年？是2021年。天道盟保和会是2022年，表示他成立了吹哨者，他成立了凯斯，他去买了明报，然后包含林传媒，也当然不是他买，但是这他的以上应该是好朋友啦啊，就是这个施威全，这些人他们其实在做一件事，第一个就是要去找蓝营的麻烦，所以我们看到了105号码头保和会，再来。另外一方面，2022年他除了找天道盟保和会之外，他还有一个就是柯文哲的88会馆，所以他是分进合集，一方面找蓝营的，一方面找白营的，所以透过这种双管齐下，他拿到了他的百官行数，这点我是觉得，就是黄国昌他是有计划的、有步骤的，而且大家还有一件事是这2天爆发的是，2023年8月的时候。谁被跟了？郭台铭。2023年8月这个时间点很关键哦，有3个事情很关键。第一个，2023年8月的时候，凯斯国际从2021年成立了100万的资金，变成了1500万，忽然增加15倍，增资。为什么增资？好，2023年8月，郭台铭为什么被跟？因为2028年8月28号，郭台铭宣布参选总统。那个时候，谁最不希望郭台铭出来参选？是中国。大家还记得8月28号郭台铭宣布参选，8月30号，国台办主任宋涛跟国民党的副主席夏立言从山西太原坐2个小时火车到了山西运城的关帝庙，讲了一句话：背信忘恩，天人共怒。谁背信谁忘恩？就是郭台铭嘛。你背信嘛，你当初说你不要选的嘛。
谁忘了你在中国投资，你吃中国的饭，砸中国的锅？你今天要出来参选，今天如果细卡都有郭台铭，有这个有这个韩国侯友宜，有柯文哲，谁当选？就是赖清德嘛。所以为什么后来要查富士康的税？所以我大胆的怀疑，8月份这个钱进了凯司，到底是哪里来的？所以范老师，你所有这一些的描述，你自己的推论跟想法是这些跟对岸会有关系的意思吗？我大胆的怀疑，因为现在阿川已经用国安法去对嘛？因为要有个告要看这个，但是您自个把这些全部都摆在从这些蛛丝马迹里面，你是怀疑跟想推论说会不会跟对岸有关系？因为这个都要查才知道嘛。当然，从100万增加到1500万，为什么需要这么多的钱？要跟监，我觉得很重要的，其实国民党的事情跟柯文哲的事情，我觉得那都是小菜。真正的大菜，我认为是郭台铭，因为那个对中国来讲是至关重要的啊。当然有人说，黄忠会说，你凭什么说香港有凯司，我也有凯司？对啊，对不对？对啊，你说你不能说台湾人也是啊，台湾人得香港脚都是香港人传染的，你不能这样讲吧？你不能说香港有红磡体育馆，我们台湾有红磡养德，那个是跟香港有关嘛？你不能这样讲嘛，对不对？对啊，这个当然黄国昌会这样说，但是如果说今天包含王一川用国安法去告，他大概有相当的怀疑啊。那这个当然要到时候揭发出来才知道啊。那因此我觉得今天包含大家谈到了这个谢幸恩，他本来也是在镜传媒，然后后来去了中央社。我刚刚讲过，中央社不是一般记者可以进去的。中央社是我们国家通讯社，刚刚讲过，每一年我们要补助3亿，我们在1996年还有设置中央通讯社条例，它是我们政府补助捐助的财团法人，它的位阶是什么？它的位阶是韩国的韩联社 ，OK， 法国的法新社。那我问你，他一般的要进中央社，过去都要考试的，然后他要有资历，谢幸恩凭什么能够进去 ？OK， 那外界我认为啦，是不是跟陈升清他过去当过中央社社长，用他的老关系让他进去，然后他到了中央社，为什么今天要告他背信？因为他的确是拿中央社的钱，不办中央社的事，反而在帮这个其他的媒体，包含林传媒、包含民报在写东西，还拿取稿费。那这点来讲，所以我觉得黄国昌他现在最厉害是什么？他参加过时代力量，把时代力量搞垮了。他参加民众党，把民众党也搞垮了。下一个是国民党，他也搞垮了3个媒体：民报、林传媒、中央社，一次把他搞垮。中央社到目前为止创设101年，从来没有这么耻辱过。黄国昌把他搞垮了。林传媒本来人家这个台钢花了这个1亿元，本来要让他重新再度的这个发展，现在关门了，这么多记者全部失业。再来就是民报。民报早年谁创？民报是2014年陈永基医师报创的，以台湾主体性为主的一个媒体也挂了。他一次搞垮3个媒体，一次搞垮3个政党，所以我觉得黄国昌真的够厉害。那范老师刚才推论的，会不会跟对岸有没有什么的关系？这些真的如果要经过查证，然后包括这次检方如果王一川提告，然后调查的过程要看最后结果怎么样。那在那以前当然不能这样直接讲这一段。可是这些事情，光你讲这些，刚才问吴峥，因为吴峥好也是从太阳花开始一路过来。所以你刚才前面讲那个，刚才你举那个当时包括《中国时报》在跟那个黄国昌那个例子，你自己看这10年来，刚刚范老师把这个时序拉到10年的演变，所以这10年的演变对你们来说是很不胜唏嘘耶。对，这个应该不胜唏嘘。我觉得当年我们政治系都有一门课叫做不胜唏嘘，政治历史、政治这个近代史胜唏嘘，台湾近代政治史。我觉得是这样啦，就是当年走过学运跟学运前，甚至从反媒体垄断、反红媒那时候开始到现在的人，我觉得现在大家的心情都很复杂。有的人是唏嘘啦，有人是感慨啦，有的人愤怒啦，有人是现在也很想出来去讲一些黄国昌以前的一些问题啦。但是我这样讲呢，就是说黄国昌的变化确实很大。我还是稍微讲一下狗仔这个事情，就因为我觉得今天关键问题在于说，黄国昌，刚刚仁俊哥讲说黄国昌的协会叫做公益揭弊吹哨者保护协会，可是其实这个里面每一个字眼，我们把它常常就黄国昌讲在一起啊，这样公益啦、揭弊啦、吹哨如何，可其实每个不同概念嘛。
那第一个问题是说，他现在所谓吹哨其实是狗仔嘛，对不对？那问题是说，狗仔跟接弊其实2件事情啊。对啊，狗仔只是一个手段嘛。那你要有弊了，你去狗仔跟他，你这样才有接弊。而你如果是为狗仔而改，先跟狗仔再说，那这个就是征收而已啊，对不对？就如果我今天对任何一个人去无条件的先跟着他再说，看看可以跟到什么，那可能会触犯是骚扰啊。那如果是一个女生，搞不好我还变态，对不对？所以那黄国昌接弊，事实上就是说这些弊也不存在啊，因为我们刚刚看你说陈时中吃完饭出来，人家扶他一下，这叫什么弊？这有公共利益性吗？也没有啊。所以我们看黄国昌组这个公益接弊吹哨者保护协会，可是现在大众的眼里是私利，为了黄国昌的利，私利，然后8份，然后狗仔协会嘛，对不对？因为吹哨者现在也在镜周刊，对不对？不然那个截图流不出来。所以为什么黄国昌有这么大的转变啊？因为最近也有人有在网络上去讲啊，说就是找他以前，这个是2015年选立委的时候，他说以前黄国昌的风格不是这样，黄国昌以前说你的话就静静的讲，小小声的讲，因为当你说的话有道理的时候，不用大声，很多人愿意用心听。好，这是当年他讲的，所以有道理的时候你就小声就好了。你可以学学他现在会怎么讲。现在太累了，没关系，现在变咆哮帝嘛，对不对？那当然，黄国昌一路的变化很大，其实这只是一个事情啊，因为大家现在看，我们也常常讨论到，你看黄国昌以前从说不要怀疑我消灭中国国民党的决心，到现在是中国国民党坚定的盟友，从反核到挺核，很多，他都是180度的转变嘛。但我自己看他这10年来的转变，我其实有一个感受了，就是说，我认为2020那一次对他来说是一个关键的分水岭。为什么？因为那次他没有继续当他立委，对，就是2020那次黄国昌是挂时代力量不分区好像第4名吧。然后为什么我觉得那一次对黄国昌来说很关键啊，因为他体会到政治上是非常现实的。在2020年立委选举之前呢，黄国昌是喊说他要用他的号召力把时代力量拉起来，然后他喊的目标是政党票最少200万票，然后他在巡回说希望大家可以让立法院8个委员会里面，每一个委员会都有一个黄国昌，8个分身这样子，哇，他觉得立法院这样效能就非常高了。可是后来开出来天不从人愿嘛，就是他目标是200万，但事实上时代力量当年政党票是拿100万票，所以黄国昌也没有连任成功。所以那这对他来说，我觉得当时在他心里产生一个很大的挫败感跟阴影啦。第一个是说，包含他区域立委本来就因为跟民进党的力量，跟民进党的关系搞砸了，所以他区域立委就不连任嘛。后来是赖品妤去选，然后赖品妤选戏子还选上了，所以这件事情是他一辈子的污点嘛，因为人家从此给他贴上一个确战然后人家选上了，你不敢这样子的一个标签。再来是他的号召力不如他所设想的达到他的目标，而且他选完之后呢，一个很现实的事情是，选完他就没有立委身份，没有立委的身份，你就没有你不论是说接弊啦，你要去质询所必须的公权力跟这个舞台。虽然他选完之后还是做了一些尝试啦，例如说去什么大同本来要当独董，推动公司治理，然后他 YouTube 本来那时候我们讲叶林传那个电玩厂的案子，那就是黄国昌卸任立委之后，他自己 YT 开了频道嘛，叫国昌调查局，他说我继续接弊。可是事实上后来雷声大雨点小嘛，因为除了第1集讲叶林传之后，后面拍了几集，我们现在其实想不起来到底讲了什么。所以就是说他在失去立委之后，他感受到政治的现实，就是你没有权力你没有了这个光环，你没有了舞台，其实你就是没办法发挥，走下坡。所以我认为他在这个过程中痛定思痛了，他觉悟到一件什么事情，就是因为黄国昌是一个很自恋的人，很自我中心的人，所以自我中心自恋的人，当遇到挫败以后，他也一样会检讨，但是他不会往自己检讨，他会向外部检讨。所以他最后检讨的对象我的观察就是他最后检讨到绿营跟绿营选民身上。就黄国昌的 mindset 大概是说，我地法院问政这么优秀，我这么会质询，我这么会接弊我还是康奈尔大学居然绿营的选民不买单，你们搞什么东西，有眼无珠。
不要忘记哦，2020年黄国昌在选立委的时候，他讲的说不要怀疑我消灭中国国民党的决心，他去踢爆韩国瑜的家族的砂石场，他去呛韩国瑜出来公开辩论，这些都是2019到2020那一次选举的事情，所以他当时的市场定位还是说我要打国民党来争取本土选民的支持，但是后来效果出不来，所以从此以后他就觉悟了，他就入魔了，他就觉得说这一些本土的选民啊，这个有眼不识泰山，给你们吃好的你们不要。所以2020年之后，你就可以看他再次复出的时候，他就完全换了一个路线。他就以打击这个民进党为最高的宗旨。某种程度上，我觉得也有点像是恐怖情人啊，就是你经历了一个难堪的分手以后，从此你就由爱生恨，然后看这个人做所有事情都不对的，我一定要狠狠的想办法让他过得很惨，然后这样我心里才会舒坦。所以不然无法解释啊。就是你看黄国昌他就连他引以他曾经说105号码头这个都是他协会的功劳好了啦，虽然当然后来前总编出来踢这个反呛他，可是你看他接的叶林传的弊是在国民党啊，他接的105号码头严清标严家弊也是在国民党啊，那怎么会后来跑去就是严宽恒被罢免的时候，他帮严宽恒站台啊，跟国民党以至于到现在关系这么紧密。所以我觉得我会看回来，会认为说2020那一次对他来说，大概他自己的心灵里留下很深很深的阴影了。可是我最后还是要讲一句啊，就是说我自己个人很喜欢一句话啦，就是所有的谎言呢，都是我们对真实世界的一种负债。也就是说，你每说一个谎了，或者说你每去背叛一次你过去的路线，其实那不是不见，那不是船过水无痕，那都是负债，那都会欠着。那黄国昌现在基本上是路越走越窄，越走越窄，越走越窄。他每一次转弯，每一次发夹弯，每一次去背弃他过去公开讲出来的话，其实都让他没有回头路。所以我觉得他现在用这种养狗仔，然后剑走偏锋，弄了个8份集团的方式，到接下来他现在是继承附身在国民党这边。刚刚博弈说不认同这种行为，我很赞赏啊，但是我也是提醒说，国民党真的要小心了。我补充，我觉得吴峥刚才分析的其实是我是都赞同，他的确是从一个绿，然后这个觉得他们有眼不识泰山，然后他转为不是批评民进党，是批评赖清德，拿赖清德来当对象。但是我觉得他这样的11年来的转变呢，他树敌太多了。我必须讲，现在台湾政坛如果说谁的仇恨值最高？我觉得那是黄国昌。因为刚刚讲过，他搞过国民党。OK， 柯文哲放哪里去？柯文哲还没他那么强烈，因为柯文哲没有那么攻击性，他是有攻击性的，包含严家啊，包含张新堂，包含这个，还有刚刚讲2019年11月，他去说韩国瑜他的这个岳父砂石场等等，这个，所以你看为什么韩国瑜对他的态度其实是敷衍 ，OK， 甚至是没有好感的。那另外柯文哲呢？他有没有柯文哲的百官行诉？大家都觉得，为什么前年的时候，民众党要提柯文哲，要提黄国昌当不分区第2名，大家一直搞不懂，柯文哲跟黄国昌有什么关系？前年的时候，民众党要提柯文哲，要提黄国昌当不分区第2名，大家一直搞不懂，柯文哲跟黄国昌有什么关系？然后后来柯文哲这个被收押，他又当了党主席。然后你再看到最近柯文哲被交保之后，他跟黄国昌的态度，两个人根本就是渐行渐远。直到我们看到这个上礼拜这个3，他们两个有刻意说对有跟了，有跟着。什么叫跟？是跟随，还是跟踪，还是跟监？所以我觉得柯文哲当初让他当不分区，是不是他真的他也被拍了呢？所以我觉得到最后黄国昌真的有可能各方面对他过去被他搞的人全部都会反扑的话，我觉得黄国昌的确他接下来真的会面临到司法的问题。因为刚才也讲到，当然跟国民党的关系就是跟蓝白合之间的关系。那讲到蓝白合这一块，就是现在时序已经到了10月，国民党党主席选举就在10月中。对，恰恰，馆长突然说他要成立电视台。然后呢，他最近一直在骂国民党有一些党主席候选人，特定的一些人，这些都会影响到国民党党主席选举吧？
馆长应该不至于啊，因为馆长最近馆长还是提问人呢，你忘了啊？提问人又觉得不，那个国民党选举是很特别的事情。不过馆长最近真的气场越来越大。一个救灾的时候100万解放军啊，然后现在呢，关于这个媒体的事情、狗仔的事情，10亿电视台。哇！你看馆长自从去了大陆走一趟之后，眼界开了，数字大了，对不对？其实馆长当然是他当然会这个东西会连上去的是，对于黄国昌会更伤，因为过去的时候，其实他们后面到底关系有没有那么好，我是不知道，但是就把他们连在一起，因为他们曾经关系很好嘛，这对黄国昌会很伤。那至于国民党呢，其实坦白讲，因为国民党那个党主席出来和国民党的选举因为他们的选票结构太奇怪，选票结构，国民党就是党员选举嘛，然后国民党党，因为现在没有黄复兴党部了嘛，对，没有，对不对？没有了。那当然就是大家媒体上来讲说，你说这6位，当然有一些黄复兴的一些人，那还是会刻意军系会比较支持哪一些人？你们现在大概几十万党员？我们现在实际上能投出来。实际上我们估计投出来会在10多万票，10多万票投出来的，所以这10多万票就决定未来国内政坛蓝白合，最大党的，对，他是啊，最大在野党，最大党最大党的一个党主席嘛，但他选民结构太特殊嘛，因为特殊的话，你说这10几万里面有一群是终身党员，虽然没有什么党部。可是他们挤一辈子的联系，他们的关系，他们的那叫有一群终身党员，那有一群呢，是因为延后了2个礼拜的登记，所以很多人补缴的党员嘛，党费补缴来不及投了，来不及吗？要在4个月以前，4个月以前要完成。所以那时候不是讲说要延了多久，就是为了要让党费可以补。那不是人脱党，只是期待可能还有一些人能不能出来了，跟投票无关。可是投票已经确定了，6月多，只要你没有交党费的，就已经不行了，就不行了。6月10号以前，对，4个月。那还演什么呢？但是那个系统里面还是有很多党员嘛，所以国民党的那个选举，那你说这些人，这个东西是2个层面，馆长的账会变成是拿来亏国民党的，但是实质影响。不见得有关联性，就算那一天找馆长正当提问人，也是拿来亏国民党的，所以国民党会因为馆长，因为黄国昌弄得满脸豆花，但是其实没关系。那至于黄国昌呢，那才是国民党要担心的，因为黄国昌其实我们讲说，昨天跟心理学家聊，那个叫做他的心理状态，你刚刚讲那个描述得很好嘛，那种心理状态叫寄生上流啦。当他如果一个挫败，然后自己的话，他不像柯文哲的，柯文哲内在是很强大的狮子。对，柯文哲内在是很强大的柯文哲就是直接会冲上去的挫败之后，柯文哲是自己会认为他没有说你不是货，柯文哲会调整。但是黄国昌不一样嘛，所以在你们这边挫败之后，寄生上游，所以你会看到的就是他其实在那个过程中，什么金主啊，什么转来转去，你不要讲理念啦，他就是希望他的位阶、他的政治地位往上，所以寄生上流。那现在这个情况呢？当不行的时候，所以我们就会看到那个画面嘛，那个叫右后方一步，我们当兵的都知道，当兵的都知道，那叫右后方一步，对不对？这个方面你是长官，这个时候他就寄生柯文哲那边。那至于柯文哲呢，坦白讲，任何一个霸主、一个领袖，有很多时候其实很喜欢身边养一个有瑕疵的人，因为将来要干什么事，他会去干，所以这个时候将来的蓝白合。柯文哲手上可能慢慢的，我们在讨论的 AB 档案、百光刑诉，有必要的时候，国昌看你的表现。OK。可是如果国民党现在看起来，我每次这个要先问，因为馆长你是国民党出身，你也当过地方党部主委，现在这个局，平心而论，因为有一些。他们的党主席候选人会大家觉得说，可能大中国色彩比较重，对，那有一些会什么的，所以谁到最后会是国民党党主席，跟国民党未来的一些走向一定会有影响啊，影响很大，对啊，而且一个礼拜而已，上个礼拜跟这个礼拜转变太大我跟大家讲一下哈，大家记不记得曾经有一群本土派的地方的议长出来挺郝龙斌，这在以前是不会发生的，郝龙斌是外省挂的嘛。从好贝贝到现在都外省挂，所以这些本土派原则上不可能挺郝龙斌的，可是现在挺了。然后呢，我告诉你，我为什么说这一个礼拜前跟一个礼拜后变化很大。那么外省挂这些眷村的深蓝的这些老贝贝，就是终身党员的，挺谁？应该挺郝龙斌吧？对啊，不对啊，挺郑丽文。
为什么？各位，你知道这个变化有多大？你知道郝贝贝对于这些人，就是郝龙斌他的父亲，对，郝贝贝是对于你口中刚才讲的这些人影响有多大吗？老长官呢？是啊，你下的命令叫我背教战整顿，我都背得滚瓜烂熟，不睡觉我都要背。可是为什么发生了转变？我告诉大家，我为了这个事情还真的深入跟这些人去谈过。我说，你们不是应该是支持郝龙斌的吗？这是上一次这个纪凌莲在郝龙斌参加选举的时候问我挺江启臣嘛？于北辰，你应该挺郝龙斌，怎么挺江启臣呢？对我现在觉得奇怪，所以我去问，我讲我得到的答案绝对出乎大家的意料之外。为什么？我先问我说，你看这些本土的都去挺郝龙斌的，你知道吗？你知道这些人怎么讲？他们挺郝龙斌是为了什么？马上明年要选举，那是地方选战考量。他们必须要挺郝龙斌，因为郝龙斌知道怎么玩嘛哈。那我说那郑丽文，他说我们选郑丽文是为什么？他才能够用绿的模式，用绿的想法去打绿。现在把绿的搞下台，比什么都重要。这是深蓝的想法哦。他们的想法就是这样。他们说选了郑丽文，才可以用最懂民进党的人打掉民进党。那我告诉大家，那这个状况是国民党的一个危机哦。为什么是个危机？国民党的危机从什么？从深蓝、中华民国、青天白日满地红。变成下架民进党是核心，你核心不见了，那如果下架了民进党以后呢？如果啦有一天真的下架民进党，国民党的核心是什么？那核心还是要回到我之前最关心的两岸政策 ，OK， 年轻人的政策，这是国民党一直最痛的2点，他们不谈嘞，不谈不提。只谈出身，把那个赖清德跟民党，他们对于民进党的恨，对于赖清德的恨，已经超越了共产党。先下架民进党再说。所以郑丽文的民调现在冲低，而且是1倍以上。喂，没有想到在大罢免大失败之后，国民党居然还会这么严重的选举问题要来讨论。对啊，本来大家那时候以为觉得大罢免这个失败之后，国民党内部党主席选举应该会很顺利，对，会很顺利。然后接下来。不管是2026或2028，应该都是已经有。因为本来就是，如果卢秀燕要出来选党主席的话，就不会有任何这些讨论嘛。争议。那卢市长当然有他自己的考量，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但是到现在，我没有去亲眼看过民调，我没看过，但是我听到过很多份。谁赢谁输不好说，但是都差距不大。也就是说，最后选举出来结果到底是如何，现在大家每个都有信心，但是个个都没有把握。这结果我。不能说好或不好啦，因为毕竟国民党这么多人想来参选当主席，代表这个主席的位置是大家觉得想要去得到的，代表是能够有所作为的。可是现在的确内部，我必须要说，我认识的人很多，对于党主席要投谁，到现在都还没有一个最后的决定。但是会不会有焦虑？我觉得所谓的焦虑就是，如果要是谁当了党主席，对国民党未来，不管是在国内能不能取得执政权。或是两岸之间的关系，或者什么这些，会不会造成另外的负面影响？就针对这一块，会不会有很多人会？小武哥讲的就是现在最大的忧虑，对，其实就是这一块而已。其实对于国民党要当选党主席的候选人的条件，其实我以前的讲法就是以和为贵。那个时候我的和盘只有2个，一个叫和平嘛，就希望两岸能够和平，希望能够让整个国家变和平；再一个叫合作，蓝白能够合作。现在又出现第3个了，和谐。怎么样让国民党的理念跟我们所有中华民国的中间选民的想法能够变为一致？对，这个也变得很重要了啦。是吗？以往没有这个考虑，但现在说不定会有这种想法。这也是党内很多的支持者现在在考虑的一个问题，因为大家想法不一样，都是对的，因为每一个本来有不同的想法，但是哪一个的想法才能够跟现在主流的民意最靠近？怎么样让整个国民党变得更大，饼做得更大，能够吸引更多的中间选民？我相信才是党主席最需要考量的事情。因为任远，我们在讲白话文，就是因为要拿到中央执政权，不能单靠国民党的支持者嘛，也不是单纯一个蓝白合这样一些问题，因为他跟两岸打到总统大选阶层的时候，两岸问题就进来了嘛。从2012年那一次。两岸问题对国民党来讲还是个资产，所以2012内战不是打得跟麻花一样，结果后来是包括有一些企业家出来挺92共识，但是曾几何时，从2016以降一直到现在，几乎两岸问题对国民党来讲的话，就会变成失分，对，算比较失分或负债的一些。刚刚博弈讲的也是很具，因为他们有一些候选人的色彩性就是。
让大家觉得和平，对，跟两岸之间的关系是这样，只要和平，什么都好。对，那你重点是你要拿到中央执政，你不是赢了国民党党主席选举，你就赢得总统大选？当然不是啊，中间那一大块选民怎么想？甚或浅绿的、浅蓝的怎么想？但是在党主席选举这块，没有人会再这样讲啊。这是你可以想象，我相信你也问过很多国民党的一些的朋友，有很多人确实在这方面心里面是七上八下的。不过我真的讲现实性的问题啊，如果国民党不再继续抱着两岸的神主牌，他还有什么可以讲的？那就没了。那他唯一要凸显我跟其他政党不一样嘛。你民进党没办法跟共产党能够沟通嘛，但我国民党可以。他还有什么可以讲的？那就没了。那他唯一要凸显我跟其他政党不一样嘛。你民进党没办法跟共产党能够沟通嘛，但我国民党可以。你民进党没办法跟老共的领导阶层对话，但我国民党可以。这几年国民党不就一直抱着这个牌子吗？可是他们每一个候选人基本上都觉得跟两岸之间可以这样，方向只是有些人是他用的言辞跟字句，这个会让人担心而已。对，那些人有被看好吗？那也有哦。有一个，不好说，可能就是比例上面的问题。里面有哦，不能点破，不能点破，对这个，因为那个领先群里面有些是全国性的，甚至是全国性的民调。那国民党的选举是一个封闭型的选举嘛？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嘛，刚刚博弈讲了，哇，对啊，党内很多人很焦虑啊，大家会担心啊，会怎么样？唉，博弈不小心就说漏嘴了嘛。你刚刚问他说预估会有多少人投票？你说10几万，对，我说10几万。国民党合格具有投票的党员数有多少？按照国民党最新公布是33万嘛？对啊。你这样换算过来4成嘛，4、5成，是4乘2上下啦，很高吗？不高啊，但没办法啊。不是为什么不高？没关系，我等一下让你反驳。那我不要反驳了，因为很简单嘛。刚刚主持人问说，国民党当然期待第一个是我要拿回政权嘛，当然了。然后第二个就是说，靠我国民党个人的力量，我没办法，就是这个，我也不太知道为什么国民党会这么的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啊，对不对？因为刚刚提到说，国民党现在公布说，他们具有合格的党员数是能够投票的，是在这个所谓的33万左右嘛。2017年的时候啊，当时国民党在搞那个全部的党员的总调查嘛，10万，这边的有那个数字嘛，还88万呢。这党中央的哦，来，还失联党员啊，对，这个我回答一下，这就赶快，这个我回答一下。2017年的时候88万了，1月10号国民党新闻稿，这个看着好看啊，国民党新闻88万。然后到今天为什么他们这次会讲33万？是有人讲说你怎么跟4年前党主席选举一样？他说没有，4年前党主席选举我们合格的党员数有37万多啊。我们现在还少了4万，怎么会一样？不是你的党员逐渐的在减少嘛，所以国民党会有一些想法，会觉得说靠我个人是没办法打赢大选。OK， 好，那就回来了。为什么这一次虽然讲说很焦虑，决定国民党的路线，决定国民党的两岸，决定怎样？但问题是这些党主席的参选人有多少人，有多少党员会觉得这个人真的会带领国民党拿下政权？因为这几个有公开讲的嘛，没有，我绝对不玩啊！我们要做造王者、造后者，所以你对这个党主席的期待性保证不高嘛？因为真正要去从事反共复国不是合共复国啊，合共有共啊，有中有路啊，有中，那他们自己讲的嘛，亲美有忠嘛，有忠复国啊，复兴国民党的。重责大任不是在这个党主席呀，所以你觉得好像大家讨论的很热，我也认识一些国民党党员啊，我每次问他说你们国民党党主席选举啊，没关系啊，到时候再说啊，有时间就去投票。博弈那个10几万不是随便说的啦，国民党的党组织还在嘛。好 ，OK， 任俊刚才已经讲完了，这个议题结束，好吧？不是嘛？因为既然反正
重点是在于未来的那个总统候选人，不是在于国民党党主席。好，这个问题结束 ，OK， 好吧？就我补充一点，我忽然有一个画面在我面前出现，什么？就郑丽文跟黄国昌站在一起。你可能会美梦成真。对我真的越来越觉得，因为我觉得第一个柯文哲他这个人是现实主义者，如果黄国昌对民众党来讲是负债的话，他会切割。那刚才我觉得创下讲得很清楚。黄国昌一定要找到新的停靠泊点，那个会不会是国民党？那黄国昌他今天如果真的被我讲柯文哲，如果今天把他开除党籍，他立委也没有了，他党主席也没有，他要去哪里？他又是一个从绿营营回到国民党的人哦，所以我觉得他们两个人的同质地都很像，都是从绿营出来的。OK， 所以我觉得卓博源前两天就是一直被拒绝于门外的卓博源，好，就是参加国民党辩论2次都被拒绝。他有次我上礼拜跟他同节，他怎么讲？他说。他国民党的结构跟台湾的主流民意完全不同。台湾他讲台湾的外省籍大概是3成，本省籍7成，国民党刚好相反，7成是外省籍，3级是本省籍。我不知道他的数字来自哪里。OK， 那如果是这样，郑丽文当然是符合国民党的这个需求嘛，悍将嘛。黄国昌再加入更不得了，里面有内幕，可以把绿营的这个资料全部抖出来。所以我真的越来越觉得郑丽文跟黄国昌两个人一起站在，搞不好还如果郑丽文当党主席，黄国昌会不会当副主席有可能？但是我不知道，我要说的是，那国民党的未来可能就会走向极端。OK， 国民党党主席选举最后结果会是怎么样？当然，大家会关注到跟国内政坛，包括蓝白合啦，包括跟绿营之间的一些的关系。可是因为今天是中秋，当然要讲说，我知道在花莲光复整个救灾的过程，所有的人的心心念想的一件事情，就是在中秋以前，至少要让光复的所有的同胞们能够在基本的生活上面能够恢复一些。那我听到的所有的，包括下去，尤其是从不管是中央的兵力啦，或者所有这些，那目标一致，都一定要先做到这样。可是现在同时也有传出来，我觉得救责的这一部分，因为救灾这2件事其实理论上它不冲突，救灾跟就是所有的人要去救。那但是那个归属性，尤其是会发生10几条人命这些，现在中央有在这部分有在讨论说，大家要不要来看看责任到底谁的归属？从撤离，然后地方讲监控河都是你管，连车都你管。中央讲说，我很早就告诉你说要撤或什么，现在这些问题大家都还在厘清中吗？其实因为现在中央政府最主要还是全力在投入光复乡的复原嘛，所以我想这部分是最主要的。不过当然。责任的归属跟这过程中所有的资讯，其实现在也越来越清楚，包含上礼拜其实刘世芳部长也出示了中央灾害应变中心跟花莲县政府之间所有的这一些通联记录的往来。那为什么会讲到事情？是因为确实，因为我们当然之前大家都说救灾最优先嘛，可是因为包含灾民他们也会要一个真相，也要一个答案嘛，对不对？我们看这个包含徐正惠县长，其实他在最近出席很多有灾民场合的时候，会直接遭遇到灾民的情绪，就根本没有通知我，到底在搞什么东西。然后他去这个头七的法会，也有灾民很不满意，你在前面摆拍啊，你也不来跟我们这些家属致意啊，对不对？因为人家家人走了嘛。所以这个是一个必须要去面对到的问题了。那我是觉得比较遗憾是说，其实这件事情，我觉得最好的方法就是好好的来面对了，真诚的面对哪里真的没有做到，你就要反省、致歉、检讨、改进。其实从政甚至作为一个地方的执政县首长就是这样子嘛。那如果国民党想要去比较强硬的护航，或是用政治的攻击转移焦点的话，我认为那反而会激起后坐力了。为什么现在会要去检讨花莲县政府的这个撤离的责任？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嘛，就是我们之前有看到网络上有这个画面，水这个冲进来的时候，不是大家很关心的全联的员工吗？因为网络上看到影片，全联的员工拿门板去冲那个要挡那个水啊，这样子。那所以这就是一个最直接的例子嘛，就是说你怎么会光复乡的撤离，你县府跟乡公所撤离到正中间的全联还开着，全联的店员都不知道水要来了。你这一个镇上这一个最明显的标的，然后大家去买东西的全联，大家都不知道有所谓的这个红色警戒了，我们要走了。那你到底这个光复乡上你通知到了谁？这是一个很直接的问题嘛。
那为什么我说国民党最近好像是一直很用力的要帮徐正伟跟傅昆萁转移焦点？因为包含这个上礼拜，其实钟佩君议员也在本节目讲嘛，说涨了1万个便当啊，是有人没吃到便当饿死嘛，对不对？这个是一个很明显，他是要护航嘛。那再来是上礼拜国民党中央林涛也出来开记者会嘛，就是说林涛要去讲这个时序啦，就是说在9月21号晚上的时候，其实。这个林保署聘请的这些台大团队，李鸿源组成的台大团队已经认定这个溢流的范围要扩大嘛，要扩大撤离1800户。你为什么不提早通知？为什么到隔天早上9月22号7点才发红色警戒？你是不是延误13小时？可是其实因为林涛去讲这个点呢，包含我上礼拜也有出来回应啦，其实反而带大家去看到说，那你是不是花莲县政府问题更大呢？因为这个是我们知道溢流最后发生时间点是在9月23号下午3点钟，那这个是9月21号晚上9点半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新闻稿。其实，在9月21号的时候呢，晚上9点，灾害中心已经讲了，我们的团队最新的情资。预计我预划红色警戒区总共需要撤离1800户，那我今天已经同步提供给花莲县政府及3个公所，让你们去盘点实际的人数那我把这1800户的资料跟区域都提供给你了，那我也预告我明天早上7点就要发布红色警戒，由县府跟公所执行预防性的强制撤离工作。所以这个是在9月21号晚上9点半的公开的新闻稿。这就是为什么刘世芳部长要出示通联记录嘛，就是说我在9月21号晚上9点我就通知你了，到最后9月23号下午3点溢流发生的时间，基本上大概有43个小时之前。所以灾民现在回来看了，就是说，如果灾害应变中心是已经是在溢流之前43个小时就告诉你，光复乡1800户要进行强制撤离或垂直避难。那为什么到最后会有超过15个人完全不知道，然后在1楼被水淹没？如果灾害应变中心是已经是在溢流之前43个小时就告诉你，光复乡1800户要进行强制撤离或垂直避难，那为什么到最后会有超过15个人完全不知道，然后在1楼被水淹没？所以这是一个我们接下来一定要去面对检讨的问题。那不会，我觉得花莲的事情非常惨啊，其实很久没看到这么大的重大灾难了。但是必须要先讲2个事情，究责跟互相推卸责任是截然不同的东西，民众要有所了解。究责当然应该究责啊，但是如果在究责过程当中是中央跟地方互相推皮球、互推责任，我觉得没有意义啊，这让灾民很难看。我就讲一个实例，我办公室同仁也有去花莲做产超人，我知道应该有去看过，应该到现场的状况。他讲一个很有趣的状况，他说他人到了那个光复车站下车，他不晓得该往哪里走，那看到很多人走嘛，他就跟着志工团体走，他就找到志工跟他们一起走，走着，那因为志工可能也不晓得他们要做什么。所以他就跟我的那个同仁讲，他说你去找国军，跟国军一起走。他说哦好吧，所以我同仁就去找了国军。他说也走着，大概也走了10几分钟。可能国军一方面可能因为毕竟是民众，他也不好指挥他或什么的，所以他走10几分钟之后，国军跟他讲叫他去找慈济。他又去旁边找了慈济，然后慈济可能现在有很多的长辈，所以慈济也不晓得要做什么，所以最后结果是什么？最后结果是我那位同仁他自己拿了铲子，准备往前走，然后看到哪一家受伤了，贴志工的那个需求的，对，他就悄悄说你需要帮忙吗？他说需要，他就进去了。所以他说他到现场有一个最大的感触，就是说很多救灾物资他感觉起来还是有的，地方上是有的，但是人力不足。而人力不足情况之下，还有更惨的状况，就是效率很低啊，就大家不知道该做什么啊，因为没有一个统筹指挥的一个单位来教导所有，不管是志工也好，或者是国军也好，让他们能够做有效的整合以及利用。所以我觉得这是最大的问题啊，中央跟地方都不要再推了，没有人没有责任啊，我就讲白了啦。花莲出现这个事情，溢流的状况，中央到底有没有需要来管？当然有，但地方上有没有落实到通知？我觉得地方政府也一定要有负责任啦。所以我讲的非常单纯，究责一定要究责，但拜托，现在如果大家还知道花莲现在状况，很多淤泥还清不完啊，因为实在太多了，真的太多了。
所以我觉得救责当然该做，但是先让整个花莲的状况能够恢复到他们灾前应有的生活，我觉得这是重点呐。要不然现在你看中央退地方，地方退中央，那些受灾的灾民情何以堪呐？他不是想要知道到底现在为什么发生这个原因，而他们最希望是能够尽快先回到以前的生活。所以我再次拜托也呼吁，不管是花莲地方政府还是中央政府，先好好的整合在一起，把地方上的状况处理好完之后，接下来该怎么救责就怎么救责。因为发生这么严重的事情，所有需要负责任的单位通通都要负起相应的责任，这才是身为不管是地方政府还是中央政府所应负该要有的责任跟肩膀。但现在救责为重，这种想法我觉得不是那么的重要，应该是救灾为重，才是现在人民最大的期望。那还是回到那句话，希望能够让那个花莲光复的同胞们最起码能够恢复到，说实话，你要完全回到以前的生活，那是非常漫长的一条路。但最起码基本生活需求各方面一定是要这样。但对整个国内政治来讲，创下有2件事是最近大家很关心的。当川普政府有人直接喊出来要55分那个晶片，这对我们来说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那55分晶片这件事情，未来的冲击会怎么样？再来就是有一篇媒体报道说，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完全信任美国，因为有人说川普太伤人个性，如果我们没有办法相信美国的话，我们是不是要开始讨论重启核武这一件事？大家都记得当初张献义的那件事，最近又有一些的报道，张献义到现在都跟你讲他没有叛国，他还是告诉你说他是为了台湾好，他还是说他没有叛国，但是听在他当时很多同僚的眼中，每个人都气到爆。这段也让大家再听一下吧。其实基本上先来讲哦，卢特里特他不是友人，他是卢特里特。其实在美国的谈判里面就2个人，一个是卢特里特，另外一个主谈者是贝森特。所以卢特突然抛出了55分，然后这个东西其实那是一个可能对我们目前在谈的时候，他们呢大概要开一个新战场或是一个新的施压，然后要你去谈，因为事实上55分哦，你知道55分影响有多大？现在全球所有，尤其是高阶晶片，不讲多了，90%以上是我们的。你现在一个55分。对台湾影响有多大？而且制程没有叫55分，当他能做一半之后，他就有能力做，对，他可以都做了，他就不要你了。73分、982分，他都可以做得到了。所以他这个是一个喊话。那我们当然回到纯粹的财经，55分，第一个你要把这个整个生产供应链整个挪过去很难。然后现在我们的产值，就算美国的那边做出来，要做到55分，那个几10年都不容易做到，美国也没有这个能力。可是其实我们这边要看的是什么？美国对我们的整个关税谈判，显然他们又找到了新的要施压，而这个施压是连郑丽君都要出来，你看他做一个谈判代表，他很少主动开记者会，都要讲说不可能，因为他这个东西应该是卢特里特在做一个施压，而贝森特等着我们拿一个新的筹码去交换，拿什么换？拿什么换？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川普谈判学，就是漫天叫价，坐地还钱。现在我们的产值，就算美国的那边做出来，要做到55分，那个几10年都不容易做到，美国也没有这个能力。可是其实我们这边要看的是什么？美国对我们的整个关税谈判，显然他们又找到了新的要施压，而这个施压是连郑丽君都要出来，你看他做一个谈判代表，他很少主动开记者会，都要讲说不可能，因为他这个东西应该是卢特里特在做一个施压，而贝森特等着我们拿一个新的筹码去交换，拿什么换？拿什么换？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川普谈判学，就是漫天叫价，坐地还钱。所以他要分的。可是这里面也会看到压力在于，可是他后面为什么让我们找到简单？因为卢特里特在访问的时候讲了一段话，你们不要，你们的领导人，台湾的领导人常跟我讲细盾。所以显然过去的时候，我们在整个台湾安全里面认为细盾是我们的筹码。现在卢特里特觉得。他们认为美国也许细盾这个筹码，你们不要动不动把它拉高，成为跟美国叫价。所以是美国开始
否认了这个细盾这个说法。那这样这个东西才是我们要去注意的，就是我们常常都讲说，我们有细盾啊，有细盾各国就一定会保护啊。那卢特里特的说法就是细盾这个说法，美军。美国他们现在已经不叫国防部，叫战争部。战争部不认同，所以他其实在释放了这个资讯，所以才会回来。那台湾要怎么自救？可是台湾要怎么自救呢？当然又讲说重启核武或什么，那是喊喊就算了啦。我们就读那个学校出来的，多困难呐！当年是要重启那个，不要小看现在核工系，当然已经系名都改掉了。当年的那一代，台大电机都考不上嘞。第一代的考到第一届、第二届的，因为那个台大电机还是第一志愿啊。清大核工才是第一志愿。你们清大核工吗？当年在做原子弹的时候，新竹计划的时候，曾经是有1、2届是全国第一志愿的。所以你现在有台积电在那边，你觉得我们有那么多的学生会把清大核工重新再填第一志愿吗？但算一下，当时张宪义那个时候。我们是不是真的？如果啦，因为我们那时候是一定有一些包括核反应炉啊，或者类似这些的计划，我们是真的也要做核武的未来。就如果万一我被逼上梁山，有这样的就是可以随时的转换吗？那个媒体上面大家都知道的一个是，当时发生了这件事，张宪义，我们的用词一定是叛逃美国，跟 CIA。然后结果后来是美国整个过来，包括到我们的中科院，整个全部翻了一遍，把我们所有该拆的全部都拆掉了。清泉岗机场，美国的运输机直接降下来，降下来之后，军车直接开出来，先到丰原，我们有一个重水工厂，把它直接填了，然后再直驱进入了那个整个中科院，然后在哪边水泥直接灌，然后整个就拿走。可是当时要做那个事情的时候，其实我们台湾，如果我们知道是当时全台湾第一次有超级电脑，就是气象局和清大，然后里面的那个算的时候算力，我们那时候叫算力。我们在读书的时候，只要原科所要用，我们的算力都被踢掉，所以至少有4万本论文。但是其实因为我们没有投射能力，所以当时其实那个是一个威慑。如果你要打台湾，你会。你的军队也会付出代价，所以其实那时候运算的话，我们听学长都知道，以前的中科院都知道，如果在哪边炸了，那个其实是玉石俱焚，然后因为我们没有投射能力，炸是在我们这了，对，就是你的人上来，我一样跟你对同归于尽的感觉。玉石俱焚，10公里会有什么损害？是20公里有什么损害？那样的模拟都做过，但是张宪义后来会出去的是因为我们已经在龙潭。做到了次临界实验，而这个次临界实验再下一步就是过临界点了，所以呢调过去之后，让美国觉得威慑一下喊一喊就可以，所以后面回来一样的，美国会管你这么凶，你以为美国会让我们再成为金小胖，再成为巴基斯坦？你看川普把那个800个将领叫过来，他也在讲巴基斯坦有核武，是很麻烦的，美国不会让我们了，所以。我是觉得，其实我们今天还是要核心的去看，到底美国从232还没公布，然后对于我们的晶片，要求我们的供应链，到底他要什么条件？我相信那个条件恐怕不是我们现在国家想的那么顺利。OK， 未来的台美之间呢，到底我们的谈判的一些内容确定会是什么？当喊出55分唱的时候，大家都会觉得这从来不可能听到有这样一些词。川普的风格就是这样，问题是这个谈完最后会怎么样？包括两岸之间纳入考量以后，又会是什么一个结果？国内政坛看起来的话，那对于不管是黄昌啦或各方面，这些未来又会有什么影响？但是回归到最重要一点，今天的中秋节。我相信这个中秋节对很多在光复的同胞来讲的话，这大概是最难熬的一个中秋节。那只希望能够把所有生活上基本的一些生活功能尽快的让他们恢复。未来的漫长的路，全国大家一起力挺。非常谢谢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您的收看。新闻面面，我们明天见，拜拜。